漏水到楼下，楼上卫生间漏水到楼下的卫生间，然后怀疑是自己淋浴房漏水，就自己买了透明防水来刷了2遍，但是楼下依旧在漏水。后来请了小区的工程部来查看，说他的淋浴房刷透明防水不行，又给他刷了3层的防水，但是现在楼下依然在漏水。那现在业主怀疑自己的淋浴房地漏是改到马桶这边的，怀疑是这根管在漏水，但是他不确定，请我们来给他做个检测，看到底哪里在漏水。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楼下的一个漏水情况，楼下就是马桶的管根这边有在滴水，上马桶的时候经常会有水滴到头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个就是微小渗漏了，漏得很小，而且时漏时不漏的一个情况。像我们现在来看，它就没有在滴水，但是天花板上面是有潮湿的。像这种情况一般不是水管漏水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做一个检测。在不用水的情况下，我们先把水表关掉10分钟，10分钟后我们再打开水表。如果水表有动，证明说水管可能存在漏水了。10分钟后我们打开水表来看一下，水表不动，证明说水管没有漏水，跟我们判断的是一样的。因为它时漏时不漏，不可能会是水管在漏水的。像这种问题一般是排水漏水或者是防水漏水的可能性会比较高，但是它防水又做了5遍，那也不可能会是防水漏水的，因为它做的再差也不至于会说做了5遍还在漏。那剩下的就是排水在漏水，那排水会不会真像业主说的是这根淋浴房的排水在漏水呢？我们来给它做一个检测，泡追踪液，查漏水怀疑是没有用的，所有的漏水都要验证。它这边地漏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自己之前都有补过。那我们给它用袋子给它封堵住，然后淋浴房给它泡水，袋子也不要堵得太死，因为我们泡聚装液嘛，让它有聚装液慢慢在流。等一下如果是排水管漏水，楼下就会滴出我们这个绿色的聚装液。那马桶这边我们也给它排红色的聚装液，两边同时在冲，等下看到底楼下漏出哪个液体，就是哪边在漏水。排了10多分钟的聚装液，我们来楼下看一下，楼下漏水的气量明显在变大。因为刚才来看基本上是不滴水的，现在滴水量很快，而且滴出的全部是我们红色的聚装液。那可以肯定的就是马桶这边在漏水，要么是珐琅没装好，要么是马桶的这根排水管在漏水。拆开马桶发现马桶的密封签是没有问题的，那密封签没有问题，肯定是这根排水管有问题的。我们用内窥镜来看看这根排水管到底是哪里在漏水。内窥镜来看，发现这根 PVC 的排水管是没有在漏水的。那 PVC 排水管没有在漏水，那最大的可能性就是说 PVC 和它的铸铁管的交接处在漏水，因为它这个老房子用的是铸铁管。那我们对了一下位置，铸铁管刚好在2块砖的中间。那我们现在直接给它敲开看一下，敲开后我们发现确实是它 PVC 的排水管和铁管的交接处这边在漏水，因为它这边是没有完全密封的。那现在马桶我们冲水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水就是从这个缝隙渗透出来，然后再漏到楼下。因为业主买的是2手房，然后家里面重新装修了，就是这个卫生间没有敲掉。那这个卫生间据前任业主说是有重新装修过，但是没有做好，才会导致后续的一个漏水。那跟业主协商之后，我们最终采用了排水管这个给它做了一个封堵，然后再用躲漏网给它封住。之后呢，我们再用马桶给它做一个排水测试。我们现在排的是绿色的一个聚装液，然后给它冲个1、20次，等一下再去楼下看一下会不会还在漏水。在楼上冲了20多次的水，那我们现在来楼下看一下，已经完全不滴水了，那证明说没有其他的问题了。那现在我们就是把业主这个砖重新给它贴一下就可以了。那大家说业主这2000多块花的值吗？